刚才演的真好，一会儿我来帮你啊。哎，他今天这个扮相真好看，是吧？嗯，妆也画的神气，都不舍得给他卸了，那就留着。您唱的可真好啊。扮相也俊俏。别动啊，好好聊。班主，周老板，您这声班主我可不敢当啊。商细蕊才是你的班主吧？我就觉得不对劲嘛。那天的春秋配听着怎么就那么膈应？好啊，原来你们早就勾搭到一块儿了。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我今儿非撕了你！老板，救命！走，受伤了吗？你喊谁救命啊？谁救得了你啊？你的卖身契还在我手上。这辈子都甭想离开云喜班！哎，救命！救命！干什么？救命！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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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有资格跟我叫板？哎，你说什么？哎，都是你们水云龙挺能儿啊！啊！千方百计把我的人骗来，给你们赚吆喝。怎么着？商细蕊出的阴招吧？把他给我叫出来！凭你这个老东西，也配见我们班主？揍他！我让你吃里扒外！我让你吃里扒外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住手！住手！松手！松手！松手！我说住手，你没听见吗？我又不是水云楼的人，凭什么听你的？我们云喜班的家务事你也要管？台上唱着皇上，就真拿自己个儿当皇上了。当初不说好了，一个月吗？你还有脸提这个事儿？喂呀，我真是80岁老娘倒崩孩，阴沟里翻船上了你的恶当。什么外地来的王太太，那是你找的托儿吧？使这种下三滥的勾当，从我这拐人，当心老天爷来劈了你！那是咱们俩的过去，你打他干嘛？有什么冲我来！好啊，这可是你让我来的。我哪敢动您呢？您背后可有强人给撑腰啊？不过他今儿个可甭想这么轻易蒙混过关。小周子，你想回云喜班，还是留在水云楼？小周子，你要想留下，大声说！你说，我想留在水云楼。你，行了，四贤，强扭的瓜不甜。卖身契的钱，我十倍赔给你。打今儿开始，小周子就是我水云楼的人了。十倍？对，真金白银，一分不少。哟，十倍！你干嘛？哟，我不依，做你的春秋大梦吧。我就是想整死他，多少钱也不换。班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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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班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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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班
还有气儿，抱起来送医院。都瞧见了吗？要不是你们水云楼这么逼他，他能撞墙吗？你送什么医院呢？你们几个给我把他抬回去，是死是活看他自己个儿的造化。是是是。班主，这小孙子。班主，商老板，卖身契还在我这儿。他生是云喜班的人，死是云喜班的尸首。